什么是临终关怀？这是我有常在网上看到，常有在一些文章上读到的一个字眼，但是我真的不知道它是什么。那我今天来了解临终关怀，它是一项服务，它能够在你面临人生的那个关卡的时候，对你的病情，对你的心理，你的家庭献出他们的关怀，做出他们的贡献，为你减轻你的压力。我想死亡这回事对我们来说是一个禁忌，我们不常谈出来，但是临终关怀它能够帮助你在时间有限的时候把你要说的话说出来，把你要表达的爱表达出来。